你有病吗？你在干什么？我是中单，你在干什么？没想到还能拿到人头，我以为女警要死了呢。你以为女警是来送的，我也以为女警是来送的，我没想到女警杀人了。小心点螳螂啊，头埋地，螳螂没有打红，这说明什么呢？这说明螳螂在下边的野区，很有可能从我们右边过来。走，找到螳螂。瞎眼吧！呀！我，哪里来的光头？放松，伙计。也行吧，没有他我们也杀不了。该算算旧账了。谢谢轩轩轩爱猴哥，这是女粉丝吧？谢谢我女粉丝的飞机，对不起，刚才我骂人了。哎，其实这波我想往右闪的。你在玩什么呢？但是我又怕我闪吧，那螳螂刚好有意义，我闪了我可能也得死。我想了想，还是算了，就不闪了。闪了也没用，闪有用，因为我的闪带灵光披风。
我发现这中单蓝枪啊，打这些远程英雄还真就不太好杀呀。抽一下，麻烦不断。瞎眼吧，这个抠空了。一换一还行吧，四口死。我觉得这一波杀的光头好像没什么问题。再见，我就喜欢打移动的 buff， 终极爆弹。别这样啊，我狼哥！哎呦，要给我！现在都出盾弓啥的，都出狂风之力，我也来吧，狂风之力。我也来吧。放松，伙计。他这不带你红呢，我瞅眼。这我就不要了，毕竟亚索也才五级。给他吧，我要这红其实意义不大，主要是经验。杀局，上路赶他一波这奥纳夫，他俩我看这博弈挺深的，我们来一波掺一脚。瞎眼吧！抠啥？直接把他螳螂秒了！呸呸一呸，瞎眼吧！呸！哎呀，我去！我可没有刮胡子的闲工夫。有红没？打个红吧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An enemy.
我们这波主要是清线，然后回家。嗯，你是疯了是吧？还挺记仇，哈哈。麻烦不断。把头埋低。你上来瞎眼吧，头你瞎。治治我吧，头你瞎。哎呦我瞎眼吧，呸呸呸呸，抠，哎呀，没玩好，这波其实应该杀了螳螂的。这波没玩好，哎呀，但如果有个视野的话就好了。想到好主意了吗？我买个针眼吧。我可没时间胡闹。哎呀哈！好，上！我就喜欢打移动的靶子。打个蓝 buff 去。我是不是 W 整场失效了？这咋办啊？这完了呀！这你不手气儿，手气儿呢、哦？还好，还好，还好。对面没亚索，还好。有亚索就完了。螳螂是不是搁我右边呢？麻烦不断，我刚吧。我的装备不行啊！我可没有刮胡子的闲工夫。我们家晚豪装备好，你这波我下路一打二能不能打？我想一想啊，我觉得吧，差不多应该。瞎眼吧，狂风夸！杀卡杀贴脸，什么呢？
他光头也打不动了呀！哎呦，螳螂也打不动了，不点还打不动人呢。 晚豪发挥作用了，真是个笨逼，我打死他！好嘞。好。 想到好主意了吗？先扫一下，看有没有眼儿啊！瞎眼吧，狂风之力！这螳螂真是操了，没完没了了。哦。 没有意义了，没事，跟我往前走嘞。瞎眼吧，其实追他没有意义，因为根本追不到，他100%能跳走。啪，扣一下，啪，一上来。 哎，我人呢？瞎眼吧！左边传送了，左边传送了，奥拉夫，扣一下，一，太大，打不来，我没人。 我们来把狂风收集配无尽的蓝墙吧，换盾弓吧？你看我像盾弓不？那劣势角的时候换装备，你可真是人才，兄弟。 给个红吧！靠！小龙有没有？这有什么用啊？关键那螳螂有孤立无援，我还单挑还打不过他，贼烦！ 谁的传送啊？怎么这么多传送啊？哎呦我操！全家福！想到好主意了吗？你干啥呢？差一身呢，差一身。 两个人都差一身，气死了！借口也笨，嗯，一个头。
我都知道。我可没时间胡闹。收集者怎么没触发呀？不知道啊。你一说我才想起来。松伙计，瞎眼吧！扣一下，别打！我一枪一个。交了闪，2800无尽，差100块钱。这无尽出完，我们得出个青子了。有点打不动人了。为啥要孤立无援？因为刚才即使不孤立无援也打不过他，我得跟他拖距离。麻烦不断，我得跟他拉开距离。刚才埋敌，饮血剑也行。你在玩什么呢？饮血剑吸血应该还可以。嗯，我的一个 Q 打这个光头还是不痛啊。我可没时间胡闹。那小龙咋要啊？小龙没法要啊，咋要啊？俺们家还少个人，那婉豪也没见过这人。放松，伙计。婉豪都来军带锐的人呢。你说这出这玩意儿到底有什么用，我都不知道。闪现 Q 狂风大切切，扫一下，一上来 Q 一下，一枪一千，一上来，哎，彩夹了，漂亮。哎我操，我刚才好像 bug 了，我的烟雾弹没好使啊。快来呀，那螃蟹满血干啥呢？
谁的传送啊？大光头打龙啊！螳螂活了，麻烦不断，全死。你俩赶紧跟我打龙啊！你俩赶紧给我打龙，瞎眼吧 Q 啊！我给你讲，把头埋低，还好小龙那啥了啊。我可没有刮胡子的闲工夫，想到好主意了吗？拉克斯有沙漏啊，那我怎么办呢？不是得当生事吗？1500块钱我们饮血剑。他有个斧子，有视野。差300。哇，有金身，但是俺们家队友打赢了，还可以啊。哎呦，我还在这晚豪啊，还得晚豪，打着拉克斯还得是晚豪，来吧。亚索跟我把龙偷了，这波有机会啊！这波我们把龙偷了，两个出暴击的人把龙偷了。我可没时间胡闹。不要点那个东西啊！不要点那个东西。这个东西点了，对面便知道你们打龙了。这个东西不点，对面便不知道你们打龙了，知道吧？瞎眼吧！能不能掉点血？把头埋低。现在螳螂在我面前应该是个弟弟。瞎眼吧！
动的 buff。狂风之力闪现，走位 Q A 卡，死了。没拿出来，死了。哎，换盾弓了，我觉得好笨哦，盾弓少了这个狂风，我没办法追人啊，容易封着我。不好意思，我以为我是大号天蛋，没有想到我是穷途末路。想到好主意了吗？死了个女警，这波别打了。在这等一下啊。螳螂要飞。瞎眼吧。嘿。扣。狂风之力。一上来瞎眼吧。哎呦我操，我差点就喝水了，我吃完香蕉不能喝水。搞了一把 MVP 还可以接受啊、哦。